真的打扰啦，又分手了，没过多久，分手之后的第一时间又来找我喝酒，倒了一肚子的苦水，听你忏悔。你说男人都是骗子，相信他们才是见了鬼，不是这样的，被否定所有结果。世上好男人千千万万，这其中也包括我。你说再也不相信爱情，善男人天下太平，你一饮而尽，拿的却是一个公平。